我们在看奥特曼的时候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，奥特曼大部分都是男性，而女性奥特曼却非常的少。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奥特曼中的那些女性奥特曼吧。第一位，奥特之母。作为光之国的元老，奥特之母可以说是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。而且作为光之国银十字军的创始人，主要负责奥特战士的医疗保障，因此我们经常看到有奥特曼受伤，奥特之母就会出来给大家疗伤。第二位，尤利安奥特曼。女性奥特曼一般都会被打上战斗力不强的标签，但是尤利安奥特曼的出现，让我们见识到了光之国也是有巾帼英雄的。也正是因为有尤利安奥特曼，艾迪才能保住全能王的称号。对于尤利安奥特曼，虽然我们现在很少在荧屏上看到了，但在一些集体出现光之国的背景中，还是可以看到他的客串。第三位，格丽乔奥特曼。在远古系列的奥特曼宇宙中，女性奥特曼虽然比较少，但这并不表示远古不出奥特曼了。就比如格丽乔奥特曼，她是罗布奥特曼中出现的女奥特战士，但她一开始的设定并不是战斗人员，而是也是类似于奥特之母的治疗型奥特曼。尽管能够发射光线，但威力和一般的奥特曼相差甚远。第四位，卡米拉奥特曼。卡米拉是迪迦奥特曼剧场版中的爱憎战士，她也是奥特曼历史上第一位女性黑暗巨人，在三个被封印的黑暗巨人中担当着领导者，是迪迦奥特曼3000万年前的恋人，实力弱于黑暗迪迦，强于达拉姆和希特拉。作为黑暗战士，她将迪迦爆裂形态完全压制，后来敌不过迪迦开挂被打败。除了以上特摄片中出现的女奥特曼，还有动画片中的，比如以下两位。第五位，贝斯奥特曼。贝斯奥特曼和其他两位奥特战士一同活跃在海外中，并没有单独的 TV 系列，而是一部短剧场版。虽然是动画，但远古并没有遗忘他。在超银河传说中，我们也看到了他的身影。对于贝斯奥特曼，我们知道的比较少，毕竟他的出场也就一次而已。第六位，艾米亚奥特曼。在奥特曼中有很多有血缘关系的人存在，比如雷欧兄弟、赛文父子等，而艾米亚奥特曼则是乔尼亚斯奥特曼的妹妹，而且她的战斗能力也并没有那么突出，只能借助某些力量才能巨大化。好了，小伙伴们最喜欢哪一位女性奥特曼呢？欢迎大家下方留言评论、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我们下次再见。